然后第三组那个范君祥跟林佳敏。大家好，我们是第三组，然后我是林佳敏，然后隔壁的是范君祥。那我们要做的就是温湿度的光线控制系统，就是比较像是温室这个样子。那我们的构想是，我们发想就是因为我们在路上就可能就会看到一些温室的一些，就是看到温室。那我们想说，因为他们可能都要自动，他们都会自动浇水。那想说，那我们可以因应可能土壤湿度太低的话，那我们可以自动浇水，让它达成自动化的那个效果。那这样子我们在家里，我们就可以去控制那个温室，然后我们就不用再出门啊，然后去做浇水或者是开灯调温之类的动作这样子。那市面上的产品就是像这个韩国这个保温这个保温东西，像这个东西可能都要上万块，可能1万块、2万块这样子。那它的其他的用处就是，我们有温室的我们就是还有好几个功能，就是我们现有温室的植物栽培，然后还有宠物饲养或者是发酵。那我们的专题方向是用温室控制，用温室的植物来栽培这个样子。好，那这是我们一开始的一些架构，这比较像是市面上的那个温室那个控制温室自动控制那个系统的样式。那它一开始就是它用光线感测器，那它就是可能那个光线过低的话，它就自动开灯这个样子。然后温度感应器，如果温度太高，它就会去开电风扇或者是洒水这个样子。那温度过低的话，就会开启加热器这样。然后如果湿度过低的话，它就会开启洒水器。然后这是我们做 Scamper， 就是因为其实我们感应空气湿度，我们并不能知道它是否需要浇水。那我现在把它改成用就感测土壤湿度。那这样如果土壤湿度过低的话，那我们就会开启浇水系统，然后让它的土壤湿度慢慢回升。那接下来调试是因为其实植物不太需要光线亮度，所以我们现在改成就是定时开灯跟关灯。我们可以去控制，因为有些植物是长日照、短日照，那这样我们可以去让它因应它所需要的日照时间，然后让它开花或者是减缓开花之类的。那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修改部分，就是我们有增加拍摄的功能，就是我们可以去拍摄植物生长的情形。因为可能有时候花开，它在晚上开，那我们可能不会在，那我就可以先把它拍摄起来，到时候白天的时候我们再来去观察它花开的情况。那接下来这就是我们 Scamper 之后的结果，就是我们用继电器这个东西来控制我们的灯泡啊、电扇、马达以及保温灯。那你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还增加一个拍摄系统，对。那功能一就是我们的温度感测，我们用 DHTC 去感测温度。如果温度过高，就像刚才讲，我们利用继电器去打开电风扇让它降温，然后太低的话就用保温灯来升温。那第二个功能就是浇水的部分，就是我们先用土壤感测器 KSN028 去感测土壤的湿度。如果过低的话，我们就会开启那个马达，然后来浇水，让土壤就浇水这个样子。那第三个功能就是定时的光线系统，我们用 C 眼去打，就是让它定时可能10个小时它会开灯，4小时之后会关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拍照系统，就是我们可能每1个小时，或者是它有什么浇水之类的变化之后，我们会去拍一张照，这样然后去看那个植物它变化的情形。那我们可行性分析，我们平台因为有801跟 Arduino。因为我们对于 C 眼来讲，我们是比较熟悉的，所以我们最后选择 Arduino 这个东西。因为 Arduino C 眼就是我们比较熟稔的东西。那技术执行方面，就是因为它很多都是模组化的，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些它内建的函式，或者是只要去做一些修改，那我们就可以达到我们所需要的功能这个样子。然后在经济方面的执行的可行性分析，就是因为其实 Arduino 模组大概都是100块上下而已，最主要耗费是在保温灯要将近500块，还有拍摄镜头要1000块这个样子，因为镜头方面就会比较贵。然后这是我们的时间规划，我们前几周我们都是在就是熟悉那个器材，对，然后我们第二周就把那个温度那个电风扇那个做好。然后第3周就是把一些定时器啊加上去，最后第4周我们把我们的镜头加上去，因为镜头方面来讲是比较复杂一点，所以我们花一些时间才把它弄好这样。那第5周就是
我们已经可以拍照，我们可以存取照片。到最后那时候我们有加一个特别的 SD 卡去存取那个照片。然后最后第6周就是把我们2个人所做的东西把它统合起来，然后放在实验室，然后让他去跑那个感测系统。然后第7周就是因为我们已经要跑验证，然后我们就把一些统合上遇到的 bug 把它弄好之后，我们就把它放在实验室，然后让它做长时间的控制，然后到最后把那个数据存取下来，然后之后去做测试，或去做统计，然后看发生一些什么事情这样子。然后这是我们使用的器材跟价格，就会看到就是其实东西大概都是100块上下，然后除了保温灯组跟摄影模组是比较昂贵以外，其他大概都是100块上下这个样子。然后这是我们的左边这个就是我们用来感测温度的东西，然后右边这个就是我们感测土壤的，像就是在右边上面这个尖尖的东西，我会把它插到土壤里面，然后它去感测水位的变化，然后传为不同的电阻值。这样就可以控制，就是看这个土壤到底需不需要浇水这样子。然后这是我们继电器，继电器我们用4个功能，就是上面所写的就是用来浇水的马达，用来降温的风扇，以及增温的电风扇跟定时开灯关灯的 LED 灯。然后因为继电器，所以这样继电器非常方便控制这样。然后这就是我们用来拍摄的东西。我们先用左边这个东西拍摄照片之后，然后经过一连串的 coding 之后，把它存到右边的 SD 卡。到最后我们要看照片的时候，就是把 SD 卡把它拿出来，然后放在电脑，然后插电脑里面看，就可以看出一些变化。这样。然后这是我们的一些小小验证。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电风扇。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红框处的部分。因为它解析度有点差，所以我有稍微再框一下。你会看到这里现在是28度，然后现在我用手指去把它加温，让它到29度之后开启电风扇。你看它现在已经29度了，然后电风扇就开启，然后中间它就开始对这个 DHTC 做降温的动作，对，然后之后它降到17度的时候，它就会让电风扇关掉这样子。哦 ，sorry， 太快。现在变27度之后，电风扇就会关掉。现在到17度，电风扇已经关掉了，对。然后这就是我们电风扇的一个测试这样。然后这个是我们对 K 实验028的一个小小测试。你能看到 K 实验028已经插在这个菜瓜布上面。我们是先用菜瓜布来做测试，然后让它模仿那个土壤的样子。然后可以看到红框处刮起来是那个它的电阻值，在就是没有水部分的时候，它电阻值会大概接近250。那我之后开始做浇水的动作，浇水的时候，它电阻值就会开始往下降。你看现在从250，然后降200，最后你降到大概80-90。然后因为水可能它就已经往下流，所以它电阻值其实会慢慢回升的，对。然后之后我再浇几次水，你就会发现它一直在就是电阻直接往下降这样子。对，然后这是一个对 K 实验028小小的验证。然后这是我们的定时开灯关灯，我们现在是设定就是开5秒关5秒这个样子。它在关灯的状态，然后过5秒钟它就会开灯，然后再过5秒钟之后它就会关灯这样。对，然后再关灯，然后接下来就是开灯、关灯、开灯、关灯，然后到最后我们要用的时候，我们就把它设定成10个小时，因为这样模仿太阳日升日落的那个情形。然后这是我们的长期验证的结果，在温度来讲，我们基本上是让它维持在28度。你会看到我们是1个小时内抓一次数据，其实它这个中间都会有大概温度会往上升，然后就会开始电风扇的那个让它降温。然后接下来大家也看到这有个陡降的一个情形，是这个时候是在6月19号的时候，是在那个中秋连假的时候，那时候应该有同学来这里做那个实验，所以说他可能大家有开冷气，那它温度就会开始降低，就一直降低，然后到时候我们让它到24度的时候，它会开启保温灯，然后它就会慢慢回升，慢慢回升。所以到最后长期来看，我们是让它维持在28度的。然后土壤部分，其实数据上来讲没有说符合我们理想，因为
我们的器材有东西坏掉，所以它那个它一直处于没有浇水的状态。能看到中间下降的部分，其实是我们自己来浇水的部分，因为器材坏掉，所以我们只能先暂时用手动浇水这个样子。然后这是我们用拍摄模组所拍出来的照片，到最后把它统合在一起的一个摄影这样子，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绿豆就是一直慢慢的成长，慢慢的成长，对。然后就会有那个开灯跟关灯的交错，大家看到蛮明显的变化，那就是开灯跟关灯的变化这样子，然后就长得非常高这个样子。对，然后长到后面其实已经长很高，所以它现在开始往旁边延伸这样，因为它已经撞到顶了，所以它才往旁边延伸这样子。对，然后这个大概是100出头这样的照片所合在一起的。然后接下来是我们问题分析。对，因为其实纸箱是最好拿到的东西，所以其实我们是用纸箱来做，但是其实因为它保温效果没有很好，所以其实温度控制来讲还是会有些问题，所以我们到最后还是我们想说分析解决方法可能可以用保丽龙箱等那个隔温效果比较好的东西，然后因为在降温的部分还可以来搭配喷水的东西，因为我们只有用浇水，可能它空气湿度还是会太低这样，那我们还是可以用一组喷水的喷雾的东西，然后让它来温度更低。然后保温灯上面来讲，其实我们可以用更高瓦数，对，因为我们那时候买的时候是买瓦数最低的，对，其实温度可以让它瓦数也更高，让它保温效果更好。然后第二个就是刚刚讲到的浇水部分，我刚才讲到的问题就是因为我们马达一直持续的抽，结果可能因为磨损的关系，让齿轮那个连接处坏掉了，所以其实它到最后没办法再抽水，所以这是我们没有预料到的问题，就是耗材的部分这样。那接下来就是 KSN028 这个土壤感测，可以看到这个土上它已经氧化得非常严重，就是到时候它可能插在土壤上，又加上水，所以让它加速它的氧化。所以我们想到的话，应该就只有定期更换感测器了，因为实在是没有想到什么办法可以延缓它的氧化，所以只能说这个东西是一个耗材这个样子。然后在马达部分，其实可以用电磁阀这个东西来代替，因为其实电磁阀是利用电流去控制开关，就是它会有个东西上来，它就水就流过去，然后之后没有电流的时候，那个东西下来之后，它就会把水堵住，让它不会流，它就水就没办法流。所以我想这东西可以比马达使用上来说还要更久这样子。接下来是照片拍摄的部分，因为其实12B的灯泡其实是看起来其实是没有很亮的，所以说因为我们这个摄影模组是有夜视功能，所以它其实感测到亮度好像不太够，所以它就开启了夜视功能。可是其实光线那个亮度是够了，就会造成过曝的现象这样。所以我们到时候就会用更亮的灯泡来解决这个问题，那就不会随意的开启夜视功能这样子。那未来展望就是我们可以搭配物联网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可以让它云端整合，到时候我们可能可以用手机，我们就可以远端控制这个温室，然后之后就可能我要拍照，我要浇水，我按一个键，它就可以拍照给浇水，那可以及时回传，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拍照的情况，或者是是否已经浇水。那更大的我们就是因为其实现在农家企业就是它可能有很多个温室，那我们就可以统合非常多的温室，然后我们之后就可以在家里，然后我们就只要按几个键，那我们就可以可能远在10公里的温室，我们就可以直接浇水、直接拍照这样子，让我们的规模扩大这样。那当然大概就是我们的一些报告，然后后面还有一些介绍，就是器材介绍，如果大家想知道就有提问这样子。好，那应该因为现在他们报告是少于15分钟，那有人要提问题吗？大概1到2个这样子。有人想要提问题的吗？没有了哈 ，OK。好吧，那就没有，因为他们其实有准备啦，就是说后面的话这个器材介绍，因为他们其实这一组用蛮多感测器的，就是有关于那个湿度、温湿度，然后还有那些光感的那些部分，然后还有像比如说这个 SD 卡的模组哈。那其实这个因为物联网相关的话，其实这个东西还蛮好用的，就是监测、遥控监测这样哈。OK， 还有什么问题？没有了哈。好，那就谢谢他们了哈，再鼓掌好不好？好。
好，那再来第4组。好，第4组 ，OK。你们的东西放上来了。